的眼泪有一千公升，从府城来到台北，将成为天龙人。日渐东升，走进宿舍，步履蹒跚，伙食堪称惨淡，甚至没有担当。初来乍到，被缤纷的街景吓到，何时才能摇摆地走在椰林大道？驾照不好，一家龙卡 T 杯卡没电。Welcome to NTU 台湾大学店，出发寻觅食物，从基隆路起，同步一路向北到新生南，还是依旧空腹只身的异乡人，总觉长夜漫漫，应该坚守的嘴角却防备涣散。人生好难，难道这就是人生？圣诞节前脱鲁愿望是否能够成真 ？That's fine。木台单身的我早已看透，交不到女友还能加男友交男友，走上康庄的新生南路，回首那青春的义无反顾，筚路蓝缕的路上困难不胜枚举，人生好难，我要带着荣耀回去，走上康庄的新生南路，回首那青春的义无反顾，筚路蓝缕的路上困难不胜枚举，人生好难，我要带着荣耀回去。上了台大，你也发现人生难，初恋吧。的挑战就犹如登山，路上征战征帆，真想放松跟放空，而你将从一堆相冲的杂事解脱，并非得过且过，一切由我解惑，慢慢地解说，别担心，一切都会雨过天晴。走在这条路上，你边讲我边听，是爱情学业还是太边缘，保持耐心，有我能帮你牵线。艰险的日子已经快远离，身上大学的生活就好比剪影，再次新生，一起踏上新生南路，想起新生活回忆的缤纷满库，再次经过，遇见下个情人，用我这首当你们的来电铃声。走上康庄的新生南路，回首那青春的义无反顾，筚路蓝缕的路上困难不胜枚举，人生好难，我要带着荣耀回去。走上康庄的新生南路，回首那青春的义无反顾，筚路蓝缕的路上困难不胜枚举，人生好难，我要带着荣耀回去。最近的治安也太好了吧！我们做委员的都快没工作了。委员啊，委员，我跟你说，建商坑人啊！我家的小狗最近刚满月，我想要送他一栋狗屋，请建商盖成十层楼，他只盖成五层楼哎。哈，建商只盖成五层楼？对啊，盖成五层楼，也太夸张了吧！而且我只花了8000万，他用了3000万，还藏了5000万起来了。哈，还藏了5000万起来？对啊，还藏5000万起来，太夸张了啦！对啊，对啊，委员，拜托你啦！哦，中建商帮你告到底。哦，谢谢委员，谢谢委员啊！委员啊！哎、欸，怎么了？我跟你说，巷子口外在 KTV 太夸张了。前阵子我们一群人进去唱歌，点了海产五盘，结果到结束都没有送上来。哈，你说你们点了海产五盘吗？对啊，海产五盘这么简单的东西送那么久，超级难过的。然后啊，我们要唱歌，我们本来要唱朋友变不见，结果打开歌单什么都没有，歌曲变不见，我们最后只能改唱蔡依林的舞娘了。哈，只能改唱舞娘哦。对啊。改成舞娘，太寒酸了啦！委员，你再帮我们处理一下。啊，没问题啊，老板我熟的。谢谢委员，谢谢委员。委员啊，哦，又是你？没有，跟你讲，我一出门口，那巷子口的 KTV 的海产五盘就送过来了。哈，你该不会吃下去了吧？对，我吃下去。白痴哦，那放那么久，最好能吃啦。然后我吃下去，肚子超级痛的。然后我去看医生，医生跟我说你应该是得了阑尾炎哦。啊，阑尾炎也没什么好怕的啊，小时候大家常常割啊。好啦，然后动手术的时候啊，医生就开口嘛，他就跟实习医生说，哎，实习医生，我要开肠咯。然后实习医生就，哦，整整40分钟的手术，他就呜了40分钟啊。真假的？不过就是区开肠。呜了40分钟，太大惊小怪了吧？超级烦的啦。然后啊，动完手术的时候啊，医生就过来跟我说：“那个，不好意思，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切错地方，为了弥补你，我们把你的肠子改长5公分，当做弥补。”哈，
把你的肠子改长五公分。对，改长五公分，太乱来了啦！这医生不可以啊，委员帮我处理一下。好，这种庸医我帮你。谢谢委员，谢谢委员。啊，才刚说治安好，马上就给我来三件大事，看来是该跟议长报告一下了。哎，秘书，那、啊、你们家议长嘞？哎，议长没跟你说吗？他去开常务会议啦、啊。什么？开常务会议？开常务？Want to love and want to lose, sweet divine, the heavy truth. Why do I whine? Don't make me choose. I wanna feel the way that we did last summer night. Drunk on a feeling, alone with the stars in the sky. I've been running through the jungle. No, no.
You're the light, you're the night, you're the color of my blood. You're the cure, you're the pain, you're the only thing I wanna touch. Never knew